最近有一位同行兄弟啊，比较惨啊，他可能要连续吃半个月的泡面了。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他是一位在校大学生啊，马上快毕业了。他说他从高中开始呢，就对无人机非常感兴趣，然后来上大学呢，勤工俭学啊，帮他的同学呀、师兄师弟啊去修这些无人机。然后他表示他的经验也比较丰富啊，各种各样的问题都修过。然后我手上这个呢，是一个Mini 3 Pro 的核心版。他为什么寄2块过来呢？他帮他的室友修了一台Mini 3 Pro， 修好之后呢，没用2天就炸机了。然后那个室友呢就说是他没修好才导致的炸机，所以要他负责。他呢现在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搞不好要连续吃半个月的泡面了。这一块修不好，就帮他搬板，他已经做好了搬板的准备。核心板呢，第一次的时候是没问题的啊，第一次维修的时候只是换了一个机臂加一个云台的减震球，换完之后正常飞啊，没有任何问题。没过2天炸机，炸机的时候呢也有录像，兄弟把那个录像发给我看了。确实是莫名其妙啊，就飞着飞着就往下坠了啊，这个也说不清楚到底是什么原因。现在的问题就是它第2次炸机之后啊，导致这个核心板这个 GPS 这个座子烂掉了。他说的是第2次是这个 GPS 这个座子撞烂掉了，这个供膜电杆也被撞掉了啊，这是他后来补上去的。座子呢，他也换了一个啊，然后我也仔细看了一下啊。他这个手工确实还可以啊，维修经验还是比较丰富的啊，虽然年龄不大，没有任何毛病。现在问题是能正常开机，能正常对频，图传也正常，就是识别不了 GPS 跟 MU， 求助到我这边啊，让我尽量看能不能把原版修好。如果能把原版修好的话呢，他可以少吃1个星期的泡面，看一下能不能实现他这个愿望。因为他只寄了核心板过来了，所以我先验证一下啊，看是不是跟他所描述的故障一样。我呢拿了一台我自己测机用的那个Mini 3 Pro 的机身啊，装上去试一下。因为它所有的问题都排除掉了，像什么 GPS 啊、MU 啊，全部都排除掉了啊，都测试过，确定100%核心板问题啊，才寄来我这边的。电池插好。我们主要是看它核心板的其他功能。现在已经对上屏了啊，再看一下它的报错 ，MU 硬件故障啊，部分配件缺失，这个确实是有问题啊。我这个 GPS 加 MU 是包好的啊，包好的没有问题的，所以的话这样的话确实是它的核心板问题。关机啊，我们再拆下来仔细检查。它既然是这个 GPS 跟 MU 的故障，并且呢，它也换过这个 MU 的这个座子跟这个旁边的电杆啊，这样的话我们就维修思路呢，就先从这边入手啊，动过哪里啊，我们重点就检查哪里。打到2极管档啊，先量一下对地阻值，红标笔接地啊，黑标笔去量。先量一下这个电杆啊，这个电杆的对地阻值啊，300多啊，正常的。这边接地也是正常的啊，接地是正常的，一边是300多，一边是接地，正常的。它更换的这个座子啊，每个引脚进行测量，接地500多，400多，这里是400多 ，OK 啊。外面这一排测量全部正常啊，再看一下里面这一排，好像量了一圈下来啊，这个对地阻值好像都是正常的啊，没有问题。它不是有个料板在这里吗？那我拿这个料板做一下对比啊。并不是说有阻值就一定正常，还要看阻值是多少。看一下那个2块板之间的这个座子的阻值相差有多大。量了一圈下来啊，好像都差不多。
OK， 对地组织也没啥毛病啊。那我们现在对这个板再进行一个观察，看它好像是用单板开过机啊，但是并没有修过其他地方。屏蔽罩子也揭开看一下，里面都没有被动过，没有被动过的痕迹，干干净净啊。然后貌似现在这种维修啊，就已经陷入了困境啊。对地组织也查不出来啊，外观也看不出什么痕迹啊。然后它换的地方确实是无可挑剔啊，手工还是不错的，这个焊接各方面也是没问题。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需要了解一下这块主板的 GPS 跟 IMU 的工作原理啊，跟一个供电关系。首先呢，这个像这一块这个 Mini 3 Pro 的核心板啊，它的 GPS 跟 IMU 它是直接由 CPU 控制的啊 ，H6 CPU 控制。这种情况呢，肯定就大概率啊，就不是说短路啊，应该是断路。GPS 跟 IMU 和 CPU 之间的通信啊被中断了。If you want to buy drones, action cameras, or repair parts, you can enter the website address jangyao.com into your browser to enter the store. All kinds of parts, cameras, and drones are here. Enter the discount code JANGYAO at checkout for a hidden bonus. 那我们怎么去查啊？我们还是要根据我们的点位原理图去分析一下啊。我们现在打开这个迷你3 Pro 的核心板点位原理图，看一下。然后呢，它是识别不了这个 GPS 跟 MU 啊，它是这一个座子啊，这个座是 GPS 跟 MU。我们都来看一下这些座子的引脚分别都通往哪里啊？这边是通往旁边的电容电阻，两边都相互通的。像这种一般就是供电，像这种就不是传数据或者传信号的了，它是供电。像这种的话呢，就有可能是供信号或者是供数据的。先全部看一遍，然后再做一个分析。这种也是。一般像这种两组啊，就两组一起并联的这种引脚啊，像这种就是大概率就是供电的了。供电的话呢，我们其实就基本上可以排除，不用去看了啊。如果说最基本的供电都还有问题啊，它刚刚测对地组织的时候就已经不行了，像这种啊都可以排除掉。接着往下看。像这种它是供的是应该是信号，看它还通往哪里。它这一个引脚直接先只通往了这一个元件，没通往别的地方。像这种啊，如果说测不到组织或者是短路，就跟这个元件有关系，或者是跟这个元件的后级有关系。刚刚我们测组织的时候都没有测到异常。像这种只通往一个元件的啊，像这种也可以排除掉。这边通往电容电阻，这边是通往也是有电容电阻。对，这个貌似只通往了这个电阻啊，就是它的源头这里啊，只通往了这个电阻，所以这个也能排除掉。这个呢就是供电，对，这个也是供电啊。这个就是供的信号了，信号或者数据，像这种。那这样子排除下来啊，我们要查的引脚其实并不多啊。这一个，这一个，这一个，还有这一个，像这些不用查了。这个排除，这个，这一个，这一个，这个也不用查。那如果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先按照这些引脚对应的后级电路啊进行排查。刚刚已经排除的地方呢，就不用再查了。我们先对刚刚这个座子啊周围相关的引脚有关的小元器件啊跟电路进行测量。测这些电阻呢，我们就打到欧姆档啊，欧姆档啊，不是二极管档。这个是个电感，它是通的，正常。
这个也是 OK。这个外围测量呢都正常，然后再测一下它跟它相关的反面的一些电路啊，测量一下，测量电容啊，用2节管档。1 hour later， 测了很久啊，量来量去啊，终于被我找到了一个不对劲的地方啊，也是跟它相关的一个电路，这个位置啊。这个是一个白色的小元器件啊，它不是电容啊，它是一个电感啊。看一下电感的这一端呢，阻值正常的，那电感的另外一端呢是没有阻值。我们刚刚测量那个座子对地阻值的时候啊，刚好是它这一路是通到了那个座子上面，所以我们测出来是有阻值的。所以我们有时候通过测这个座子的对地阻值啊，它测不出来。我们再把它万用表打到欧姆档啊，单独对这个电感进行测量啊。正常来说，这个电感要通。我们现在看一下它是不是通的啊？很显然啊，已经不通了。这个白色的看着像电容，但它上面有一个黑色的小点啊，像这个大家不要认错了，这个并不是电容，它是一个电感。刚刚测了已经不通了，一端有阻值呢，刚好是通往了那个座子，另外一端呢是没有阻值，通往哪里？待会儿要看一下那个点位图才知道。再次打开点位图给大家看一下啊。已经不导通的电感呢，就是这一颗电感啊，它一端是连向这个 GPS 座子的这一个角啊，这个角的话呢，刚好量出来是有阻值的。有阻值的话呢，并不是说它就是好的啊。我们要看一下它另外一端，另外一端它是直接通往了这个 CPU 啊，通往 CPU， 它跟 CPU 之间的这个信号啊，它跟 CPU 之间的这个信号已经断掉了啊，所以呢，识别不到这个 GPS 跟 MU， 那这样的话就真相大白了啊！像这种小电感呢，我直接一坨锡给它带过去都是可以的。OK， 取下这个已经变质的一个电感，上点焊油，我们直接一坨锡过去就可以了。A few minutes later， 直接一坨锡过去就行了啊，没有任何问题。现在装回去试一下，看什么效果。A few minutes later， 搞定了啊！就是我刚刚说的那个问题啊，这些报错都是正常的啊，已经没有那个部分配件丢失跟 MU 硬件故障的报错了，已经没有了。这位同行兄弟啊，你不用连续吃半个月的泡面了，只用吃1个星期就好了。今天中午可以给自己加个鸡腿啊，已经被我轻松秒杀了啊！视频制作不易，希望大家一键3连，感谢。